套住了啊！马上咱给这个马把蹄子缠一下。因为专业，所以才更专业。来来，铲蹄儿师傅，铲蹄儿。嘎他几个跟头再说。放他一个跟头。物件长得很，把鼻子拧上。这小生马不好弄。好。我操，死了！他弄的。他们要了。绳子啊？没有绳子了。那。啊，这个是大型。上行了又。上了，马上开始铲了就啊！跑，捉着它，铲它。就用躺着铲呗，躺着铲呗。躺着不能铲吗？去，没劲儿，起来，有劲儿了。马有一使劲儿，一个人可弄不住。看好了，这蹄子能憋住。给你铲明白了，你放心吧。啥呀？这马它不老实，你知道吧？不出正样，不站。你好立着这嘞，你给它把腿绑着，它立啥立啊？不绑腿立不住，知道了吗？这车立住了啊！哎呀，这个蹄子难受哈。